一首《刀怒斩逆徒》。刀怒斩逆徒，人行走江湖，一笔一画教你读诗，最后换来你不服。逆徒啊逆徒，你的心事狠毒，教你喊遍山河图，你却想要把我除。结局你割袍断义，门户非要自己立，结果你犯上作乱，非要跟我对着干。侠剑气回荡，人情已难忘，难道要我拱手相让，被你杀死战场上？不值啊不值，醒悟已经太迟，送给了你千百套词，谋朝篡位哪一时？不然你无情无义，妄想把你恩师替，不义你挥刀斩断我对你的那呼唤，曾经教会你所有，辉煌再对你招手，可你就像一条狗，是谁给骨头跟谁走。刀斩断一生，爱呼啸歌声，江山本是一阵风，你他妈还想跟我争？行走江湖莫忘本，谁也不是没谁狠，对你一次次淡忍，你他妈还是站不稳。